大家好，我是来自香港的浪老师，今天教大家在占卜的时候选择适合的塔罗牌版本。拍这套片的原因是因为之前遇到一些学生，他们被一些老师的影响，买了一些非主流的牌去开始学习占卜。那结果呢，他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遇到特别大的困难，在交流上，在学习的途径上都是非常的无助哈。那这一套片我教大家去选择合适的版本。我会建议大家用韦特版的塔罗牌，而且是使用进口英语包装的版本，因为这一些纸质是相对的好，所以寿命长。我那套进口的塔罗牌已经用了7年以上，都还没有破损。韦特版的塔罗牌的应用性是相对的高的，因为它的图像很容易对应上事情的现象，不像有一些版本呢会图像特别的简单、特别的抽象，或者有些过度的复杂。然后韦特版的普及性，它的流通量也是最高的，很多人在学习塔罗牌的时候都用韦特版，所以呢很容易方便交流。然后还有很多的中文版或者英语版的书都是用韦特为他们的基础的。首先难度会更高，之前说过，在学习的过程当中，没有人可以跟你去交流，或者说书也很少，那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当然也需要自己去验证，去定义、去验证每一张牌的牌意，还有收集很多的案例。那不是说你学韦特就不需要，但是如果你在学别的版本的时候，你是需要重新开始的。然后还有占卜准确率的极限，改用其他版本的塔罗牌不见得能提高准确率啊。真正的准确率其实是依赖占卜师本身的读牌能力，还有他的感应力。